我可以照顾好自己。身为公主，却连个贴身丫鬟都没有，岂不让别的宗派笑话？它不是金巨猫，跟着我们太危险了。运力和混沌接上不了它，不用你们照料。可是，我意已决，不带上海飘，妈妈不会让你离开。遵命。宗主大人。